2015年诺贝尔物理学奖得主今天揭晓，日本科学家尾田隆章以及加拿大科学家阿瑟·麦克唐纳通过发现微中子振荡效应，证明微中子具有质量，而获得诺贝尔奖的殊荣。瑞典皇家科学院今天宣布，今年诺贝尔物理学奖授予日本东京大学宇宙射线研究所所长尾田隆章以及加拿大科学家阿瑟·麦克唐纳。这两位科学家分别在日本以及加拿大用大型仪器研究发现名为微中子振荡的新现象，被认为是粒子物理学研究的一大里程碑。微中子在宇宙当中无处不在，但因为质量几乎为零，而且很少与其他物质互动，所以对微中子的研究一直是粒子物理学一大难题。这两位科学家的研究发现将改变人类对宇宙历史、结构以及未来演化的认识。日本目前共有11位诺贝尔物理学奖得主，也是亚洲目前在基础科学研究领域获得诺贝尔奖最多的国家。